你悲伤着你的悲伤，幸福着你的幸福，因为路过你的路，因为苦过你的苦，所以快乐着你的快乐，追逐着你的追逐。
好，由我们何理事长所佩戴的培养鸟。那这个作品的寓意是采用横山鼓，用橡树枝的形态作为设计，秀色可餐。看得出来，我们何理事长是个天生尤物，有如仙女下凡，轻薄细沉，国色天香，沉鱼落雁，闭月羞花。
运于假日与各公益团体进行演出，常年推动参与台湾安宁照护协会、瑞幸儿童医疗基金会，除自身捐资投入，也鼓励媒合企业朋友投入，表现优异，获得表扬。我们再度恭喜何树清理事长。真的要感谢的是我的伙伴，我只是想做我应该我做得到的事情，然后呢，把每一件事情都能够圆满，就是这样子的。所以呢，伙伴们，下次换你们来领奖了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像一颗尘土，有谁看出我的脆弱？我来自何方？我今归何处？谁在下一刻呼唤我？天地虽宽，这条路却难走，我看遍这人间坎坷辛苦，我还有多少爱，我还有多少泪，要苍天知道我不认输。感恩的心，感谢有你花落，我一样会珍惜。感谢有你，
会珍惜。